生蚝。又鲜又嫩呐！糖糊。泡了一会儿，还是有点咸呢。
甜鲜口味的。哇，这也肥！哎呀妈，好咸呐！这么大这么点儿呢？这应该能肥吧？这么大一个，上面4个。
这小料汁儿，这蒜蓉真好吃，蒜蓉酱。没喝多。蒜蓉生蚝，生蚝，哎呦，真大呀！哎呦！又嫩又咸。喝的一咕噜的，哎呦！
于来了，再来上两只。哎呦，这小味儿啊！这玩意儿这是趁热吃，又鲜又嫩。哎呦，烫手！小肉真好啊，还是之前那家的。哎呀，今天直接就是蘸汁吃，蘸蒜蓉酱。跟那个蒜蓉蒸出来的不太一个味儿。哇！这一天就研究怎么吃生蚝啊！哎呀妈，肥鼓鼓的。今天这火候整的是真好，又鲜又嫩呐。嚼着备注就会嘎吱嘎吱的。刚出锅的。
个就跟那种油碟似的，吃火锅那油碟，你整点蘸着吃，好吃，跟生蚝一起蒸出来那不一个味儿。蘸汁的生蚝，蘸汁的，哎呀，真鲜！给它趁热吃。又鲜又嫩，哎呦我，这次的咋这么大呀？生蚝品质是其一，煮法也很重要。哎呦，老大了这。哟，节日快乐！蒜蓉粉丝生蚝。
今天来个蘸汁儿的，真嫩呐！又咸又嫩的。一个就1斤，它老大。哎呀，哎，真好吃。红魔虾，这个脑子确实是蛮香的。个人口味啊。这种深色的很香啊，用黄油煎一下，很好吃。这有点火大了。蒜蓉生蚝，
味。蒜蓉生蚝，这有点小了。来个小海鲜，生蚝。又香又嫩啊！小海虎虾仁，这我买的。哎呦，这个生蚝是咱家的乳山生蚝。圆葱挺辣呀。这圆葱大口吃都辣心呐！哎呦，
煮的是真好啊！蒸的啊，可恶！这个汁儿一会儿我再去拌点三文鱼吃。蒜蓉生蚝，真嫩。